这正规，这才对嘛。来，娘们，走，走吧。那好，行。那前前面都到了我家了。这是我家。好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先交代一下。这话你都知道怎么说吧？知道，我专业的，什么不该说，什么可以说，我都知道。专业的，行，两家爸，我相信你是专业的。那走吧，进去吧。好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妈，儿子，回来了。你不是让带我女朋友回来吗？是不是？阿姨好。这女朋友长得挺近的。那什么，你儿子眼光能差吗？叫什么名字啊？啊，叫阿姨呀、啊。我叫楠楠。啊，对，叫楠楠。楠楠，这名字真好听。哎，那个，对了，这楠楠今天第一次来，妈早就准备好了。准备好什么呀？咱家的传家宝，这是你姥姥、啊、这传给我的，这以后她就是我儿媳妇了，我肯定要传给她呀。妈，这不用啊，现在的年轻人啊都不喜欢那种玉器，你这个你自己留着吧啊，奶奶不需要。儿子，什么不需要不喜欢的，这是我儿媳妇的，必须就得接受这个礼物。妈，这不是我们还没结婚呢吗，你这先留着，到时候结婚了你再给行不行啊？你懂什么呀，这来。妈，阿姨，这是小白说的事，我第一次来，这是不是太贵重了？哎，妈，哎，妈，你好，阿姨，你好了，挺好看的，以后啊就是我儿媳妇了。妈，你说你真是，哎，对了，楠楠，你们这认识多长时间了？啊，这是，我们啊认识时间啊、虽然不长，但是我们感情特别好。啊、对，不长，感情好。感情好啊，那就好。那你们也老大不小了，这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，是不是？这什么时候挑个好日子结婚，给他那边说好。妈，那我们俩才认识没多长时间，这个事儿我们俩准备再处处啊。妈，你说你怎么那么急啊？啊，你老是让我回来。就谈个女朋友，谈个女朋友的，我这谈了啊，你又说要我带回来，我现在给你带回来，你又熬着熬着让我们俩结婚。妈，你这管的是不是有点太多了呀？这进度太快。快什么快呀？咱们虽然跟你同龄的人，人家都有孩子了，我带着能抱大孙子的。这再说了，这奶奶长这么好，我也相中了，那你等什么呀？妈，阿姨，再玩几天。这小白说的也是。你看我们这年轻人这么早结婚，这也不太好。是啊，妈，这趁着我年轻，以后你们有孩子，我可以看孩子啊。妈，你永远都年轻，你生活这现在年轻，以后你也年轻，以后再包孙子也不晚。你这孩子就你嘴甜，妈不管，反正你们年底都要结婚。妈，这个事以后再说吧，你别说那么多了，你这弄得楠楠都不好意思了，别说这个事。就等妈，那个，这个月工资我发了，你看，这4000块钱拿着吧。儿子，你总是这发5000，给我4000，你留着点呗。以后有女朋友了，有娘的地方多老实了，妈就不要你的钱了。妈，因为我留1000块钱就够了。你说我也没有什么花钱的地方。再说呢，这楠楠也有工作，她不需要我花什么钱。行，妈再替你收着，给你放着。行，你就拿着吧。妈，这几天身体怎么样啊？妈的身体啊，这本来还有点小毛病，现在有女朋友了，带回家了，我这病就好得快得很，没事了。妈，你看我这女朋友也有了，以后你不用操我的心了，你呀、只要开开心心、快乐过每天就行。行啊，儿子，有女朋友了，以后有人照顾你，我也放心了。是啊，妈，你这以后啊，在家享清福吧，每月工资我都给你，你像你看那个想吃吃、想喝喝，该花钱的地方就花钱，别不舍得买。行，好，还是儿子好。这，哎，对了，我都买好菜做好饭了，你再吃饭去吧。哎，那个，行，走吧，吃饭去。走。楠楠，让你尝尝我妈的手艺啊，做饭可好吃了，我从小就喜欢我妈做的菜。好，你不知道合不合口味？哎，妈，我最喜欢吃那个红烧带鱼，你做了吗？做好了，我知道。还有那个宫保鸡丁。有，都有。行，走，妈，吃饭去吧。走，楠楠。走。好。哎呀，妈，那个我家奶奶出去溜溜啊。啊，你把那个桌子给我。
镯子啊，这你妈都说送给我了，这个镯子啊就是我的啦。什么给你的就是你的了呀？你可别忘了，你是演的，你不是我女朋友。这是我妈给我接女朋友的，这东西可不能给你啊！我告诉你啊，这东西可值钱了。我听我奶奶说，这东西值个几万块钱呢。你这个不能给你，快点，拿过来啊！哎，你给我拿过来！你怎么能这样呢？你等一下，我问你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你问。你说你这长得挺高的，这颜值也不差，你妈又这么好，你也挺孝顺的，你为什么找不到女朋友啊？那是我不想找啊。你看这我啊，从小就被我把我妈把我养大的，这我爸从小就跟我妈离了婚。你说我呢，我这长大了肯定得我孝敬我妈呀。你说这万一我要是娶个媳妇儿对我妈不好怎么办啊？人家都说这婆媳之间关系不好太多了，我啊就怕我妈受委屈，所以啊我呀也没找女朋友，就想我先孝敬我妈几年，等以后啊找女朋友再说吧。啊，这原来你还是个大孝子啊。什么孝不孝的呀，你说我妈辛苦啊把我养大，跟我长大之后能不好好对她吗？啊，这啊都是我应该做的。啊，这也是啊，做儿女的肯定要孝顺父母的。是啊，我现在啊，我只希望我妈天天啊快乐开心，这样我又开心，我又快乐。哎，手镯给我吧。我要说这个镯子，我不想给你了。什么？你怎么能这样呢？啊，你给我要2000八，我都给你2000八了，我一文也都没给你还。你这现在你还要我镯子，你这是不是太过分了呀？你是不是傻呀你？你说谁傻呢？你才傻呢！这手镯那么值钱，我肯定不能给你啊！我要是给你了，我才傻呢！你给我拿过来，快点！你怎么听不懂我的意思啊？我的意思是，这个手镯我不给你了，我勉勉强强的